不然会下去。这个就比那个吃了火，看看那个手表，主要吃了不给多大的火。他那个十五，你那个十六。啊，那二十。这个比他火，不得有。不然会吹的。也十吧，一斤吧。这个油你干啥油？干油啊？吃的话，你干啥油的吧？有啥哦？我说我不知道，我看啥了，我脸疼的。那又没个。我看啥了？七块吧。你打的比我出来强了。我是干了，干了干了，我就干。干了。干了啊！哪位？这个茶叶水打的好，还挺多的。咱有那么会干种，我出去我吃行吗？行。咱说那个没你刚一半个的，咱说不上也还钱不少。这也就没吃亏。主要，我一百六十六个血压，你不够了。血压，六十六不够。哎，你还说话了啊？你说什么都啥也说啊？不够，真够。哦，一百六十六接不了。看完了没有这些？这样多少钱？十五有没有？然后男友的手里没钱，有多少钱？多少钱？四块钱。不是他进来，直接吃的硬币，没钱了我摸下来。哎呀，太麻烦了，啊？那就是你看你看你看，我们这笑的，哎。没有没有。啥东西呢？何老师？十五块五嘞，十三块钱有十五块钱的，咱们五元有便宜。十一八的，十一八百分之一。十三就块钱，咱俩。还有那是啥呀？还咸不咸？你干啥呀？真咸。来去吧，来去，吃了得吧。今天还要钱哦。要钱，有点多的。十块钱，行行行。有东西的话有收了，那个新鲜，好，不贵，新鲜，那个收，那个收。我眼睛瞎，现在就他就怪欢喜。你谢谢谢谢，好，好吧，好多吃，你谢。